全副武装冲进壕沟，国军弟兄火力掩护，同袍即刻抵达战术位置。一六六火箭弹抵紧肩窝，发射兵战壕射口，火炮待命。结合班用机枪构筑射击阵地，红色海滩后方近距离以火力歼敌。闪电台北港遭中国解放军突袭，台61线下方长150公尺的地下战壕，能让部队安全进入战斗位置。而地下堡垒不只有充足弹药，还有口粮等补给品，要跟敌军长期抗战。2公尺高的沙包战壕位于巴里洼子尾营区，作为准战地，壕沟长度也从去年的100公尺再扩大构筑。今年汉光更首度实施步兵战车联合阵地，由射程涵盖整个北堤海滩的 M60A3 主力战车，瞄准滩岸共军2栖突击车。火箭弹发射兵，你打不到我来打，射程长短互补，形成反装甲武器猎杀区，模拟敌军上岸对阵，临场感十足，也凸显国军防卫重点从滩岸歼敌转向国土防卫。攻击军如果登陆以后，会势必必须要在这个地方花上相当多的时间来突破这个阵地。它上面有这个高架桥啊，那而且它前面有防风林包为它做阻滞。那相对来讲哈，油弹弹药跟这个无人机对它的这个侦测的这样一个发现度来说，会比较差一点。镜头转到南部高雄永安天然气厂，模拟共军瘫痪我方关键基础设施。汉光演习第二天，国土防卫持续练兵。记新闻和空员杨世武。